你看你来的这个天气，欢迎你。 梦幻同框，我的青春回来了一半哎！我以为在雪地里待久了，头发会塌。这个是假的。哎呀，有点热。我现在沙拉要不要煮？他听见了。有收音哦，我有听到哦。快呀，快呀，快来看叉子插蛋。洗了。 两摞这么高的，我甚至差点没有找到自个儿的哪里。<笑><笑>你会弹你们那个？刘玉花园的歌吗？我看一下哦。我明白，我要的爱不只是依赖。我想的大男孩，从前就日闪，是否自由自在？我觉得这节目让我跟他更近。